大家好，上节课我介绍了一下制作环绕音效时在硬件设备上的一些基本需求。那么这节课我就来详细的介绍一下具体的制作方法。首先我们创建一个工程文件，然后通过选项菜单打开工程选项，在工程选项最上面这一行选择环绕声，在环绕声的这个窗口中，在环绕声格式的这个地方点这个箭头符号，打开这个环绕声格式的选项菜单，在这个选项菜单里边找到你所需要使用的那一种格式的环绕声，然后选择它，按确定。那么在这个工程文件里边，如果你要制作环绕音效的话，你得到的那个环绕音效的这个格式就是你在这个地方所选择的格式。当我们选择某一种环绕声的格式以后，在上面这个表格里边它将显示出这一种环绕声格式的那个声道组成，在右边这个地方它将显示出这一种环绕声格式的那个喇叭的摆放位置。例如5.1格式的环绕声，它的声道组成是6条声道，分别是左声道、中置声道、右声道、左环绕声道、右环绕声道和 LF1， 也就是超低音声道。它总共有那么6个喇叭，分别是中置喇叭，摆放在这个人的这个正前方，用来播放这个中置声道里边的声音。第2个喇叭是左声道的喇叭，也叫左前置，摆放在这个人的左前方，用来播放这个左声道里边的声音。第3个喇叭是右前置的这个喇叭，摆放在这个人的右前方，它用来播放这个右声道里边的这个声音。第4个喇叭是左环绕的这个喇叭，摆放在这个人的这个左后方，用来播放这个左环绕里边的声音。第5个喇叭是这个右环绕的喇叭，摆放在这个人的右后方，用来播放这个右环绕声道里边的这个声音。还有一个喇叭就是超低音声道的这个低音炮，它没有一个固定的摆放位置。低音炮就是用来播放这个 LF1 这个超低音声道里边的这个声音。好，这就是这个声道的这个组成和这个喇叭的这个摆放的这个位置。这个地方总共有6条声道，但是为什么叫做5.1格式的这个声道呢？那是因为在这6条声道里边，前面这5条声道它能够播放人的耳朵所能够听到的所有的频率范围的声音，也就是说从这个20赫兹到2万赫兹的声音它都能够播放出来。但是这个 LF1 声道里边呢，它只能够播放这个频率很低的声音，大约为100赫兹以下的声音它能够播放。那么超过100赫兹以上的声音呢，它不能够播放出来所以它不能够算是一条完整的声道，充其量只能够算是 0.1 条声道所以加起来就叫做5.1声道，就这个意思。那么其他的这个格式的环绕声呢也差不多，比如说 2.1 格式的环绕声表示有3个喇叭有3条声道，一个左声道，一个右声道，一个超低音声道。下面这个 8.1 格式的环绕声呢表示它有9个喇叭，有8个呢能够播放所有的频率范围的声音，还有一个是低音炮总共有9个喇叭那么这个地方有9个喇叭，所以在播放的时候它需要9条声道的输出。我的这个声卡呢，它最多只能够支持8通道输出，所以我的这个电脑是不能够用来播放不能够用来编辑这个8.1 格式的这个环绕声好，这个大概意思呢就是这样的。由于这个环绕声的格式相当的多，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呢就选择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为例，以它为例来讲一下这个环绕音效的这个制作的方法。那么其他的这个环绕音效的制作方法呢，基本上都差不多还要注意那么2点，一个就是同一种格式的环绕声它还有不同的风格，比如说这有一个电影，有个音乐，有个 SMPTE， 不同的风格它的这个喇叭呢是一样的，但是呢摆放的角度可能有一定的区别，还有它这个声道的这个顺序也有区别。现在这个是电影，然后呢我改为这个音乐，你看这个顺序就变了
还有这是 SMPTE 啊，这个顺序又变了，这个角度也变了啊。当我们在这个地方选择不同的风格的时候，那么在这个主板上它所导出的这个位置可能也发生改变了。比如说在电影风格里边，这个超低音声道它是摆在第6条声道上面。我们再改为这个音乐风格的再改为这个SMPTE 的，那么这个超低音声道呢就摆放到第4条声道里边去了。那么当这个声道的这个顺序发生改变的时候，在这个声卡的这个插口上，它的这个顺序可能也要发生改变这个地方可能也发生改变。一般来讲，这个2个前置声道呢是放在一起的2个环绕声道呢也是放在一起的，中央声道和这个超低音声道呢它们是放在一起的。但是呢这3组的这个顺序可能要发生改变所以呢你在这个改变了这个风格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下它的这个插口的这个位置，你要稍微要注意一下这就是这个风格的问题。还有后面的这个地方呢，是这个某一条声道的这个输出设备，这个地方你可以不管它，你要设定的话，你也可以在这个地方来选择。好，下面这地方呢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项目需要我们选择，具体的情况呢你就去查看一下这个文本教程，这个地方呢我就不再讲了选择好了以后，然后呢按确定，我这地方选择这个 5.1 电影风格，按确定就可以了。好，那么这个格式的设定呢就是这样的。那么接下来该做的事情就是在这个总线里边插入一条这个环绕声总线，用右键菜单来插入环绕声总线然后呢上面这个总线呢是这个立体声总线，在这个地方没有用，你可以把它删除。这是插入这个环绕声总线。环绕声总线一般来讲呢只需要1条就够了那么这个输出呢默认的情况下就选择这个环绕声的主输出，这个地方一般不需要改动它。把这个环绕声的总线添加好了以后，那么接下来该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需要导出到这个环绕音效作品中去的这个音轨，要把这个音频轨的这个输出设备选择这个环绕声的总线。音频轨一般音频轨就这样来设置，MIDI 音轨可以不管它好，把这个音频轨的这个输出设备选择为这个环绕声总线以后，那么这一条音轨它就变成了这个环绕声的这个音轨。这个音轨的面板上某些控件就发生了改变。第一个改变就是这个声像仪这个相位控制的这个相位控制器。那个立体声的这个音轨呢，它的这个相位呢是左右声道是一个推子。但是这个环绕声的这个相位呢不一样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它这个相位呢是这个样子，是个圆圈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呢来修改这一条音轨它的声音，它的这个相位。在这个地方呢在这个地方来进行这个修改呢比较麻烦，我们可以选择这一条音轨，然后在这个查看器里边修改这个相位也可以选择这一条音轨，然后通过视图菜单打开环绕声像仪，用环绕声像仪来对这一条音轨的声音进行详细的设置在这个环绕声像仪里边有一个绿颜色的这个亮点，这个亮点呢叫做这个相位点，它代表了这一条音轨的声音在哪一个喇叭里边播放出来它代表了这个声音的这个相位的这个位置。如果这一条音轨的这个差值这个地方是个单声道，那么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在播放的时候将被压缩到一起来，然后呢通过一个相位点来控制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位置。如果这一条音轨它的差值呢是个立体声的这个音轨，那么这一条音轨上如果这个音轨是个立体声的音轨，那么它的这个事件条分为左右2个事件条，那么这个声像仪里边这个相位点也有2个，一个相位点代表的是事件条上边这一半
另外一个亮点呢，代表的是这个事件条下边这一半。所以通过这个环绕声像仪，不仅可以控制这一条音轨在喇叭里边的这个比例这个位置，还可以控制这一条音轨上这个音频事件条上下两个部分在这个喇叭里边播放的这个声音的这个比例这个位置还可以调整上下两个部分在这个各个喇叭里边的这个播放的这个位置。好，那么我们选择某一条音轨，然后就打开这个环绕声像仪来调整这一条音轨的声音相位。在调整声音相位的时候要注意这么几个参数。一个就是这个角度，我们可以用这个推子来推动，这是改变这个相位点的角度。那么这个呢是改变这个相位点的这个焦距，也就是这个声音离这个人的远近，声音焦点离这个人的远近。那么这个地方呢是用来控制这个相位点的这个宽度，只有当这个音轨是立体声音轨的时候，那么才能够使用只有当这个音轨的差值是立体声的时候才能够使用。你看，这就是场宽，用来控制这一条声道的那个事件条上下两部分这两部分的声音的这个宽度。然后呢，这个参数呢是这个前后平衡，用来控制前面3个喇叭和后面2个喇叭的这个整体的这个音量的这个大小这是一些基本的参数那么我们可以用鼠标来拖动这个亮点，也可以用鼠标来控制这个下面这些参数可以用鼠标来拖动这个条幅来进行移动，也可以用鼠标直接来拖动这个相位点。当这个相位点被你移动到这个最边缘的时候呢，你就注意了当它被移动到这个最边缘的时候，那么就只有附近的这个喇叭能够播放出声音出来，其他的喇叭都是静音的状态，负 INF 就是静音的状态。你看移动到这个地方来，那么上面几个喇叭就是静音，就不能够播放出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这一条音轨上呢它就有声音。所以当这个相位点沿着这个最边缘移动的时候就只有附近的2个喇叭能够播放出声音。当它的这个相位点不在这个最边缘，那么理论上来讲所有的喇叭都能够播放出来，只不过呢这个音量的大小不一样它这个相位点离这个喇叭的位置越近，那么这个喇叭里边播放出的这个音量也就越强。这个声音的这个声音的这个大小，它在这个喇叭附近呢有一个参数表示出来那么这个参数就表示这个声音在这个喇叭里边播放出来的这个音量的大小这个音频轨的这个音量大小呢，默认值是0，最大值是 6.0。 好，所以通过这种方法，我们可以控制这一条音轨在各个喇叭里边所占的这个比例。这个大概意思呢就是这样的。最下面这个地方还有一个 LF1 发送如果我们把这个推子往右边推过来一点，那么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将有一部分音量被发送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了。但是要注意，如果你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全部都是这个频率比较高的声音，比如说那个小提琴的独奏那个鸟叫声，人吹笛子吹唢呐里边的声音，那么就算你在这个地方发送过来了，那么这个低音炮里边也听不到声音，因为这个 LF1 这个超低音声道里边它只能够播放频率很低的声音所以呢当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有这个频率很低的声音的时候呢，才需要我们把这个推子呢推过来一点点把这一条音轨上的那个低音呢发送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这个地方还有一个独奏，如果你把这个地方点亮了以后启动了以后，那么整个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将全部都发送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其他的几个喇叭一点音量都没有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呢全部都被发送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了其他的喇叭就不能够播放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这个大概的意思呢就是这样的
好，这就是这个环绕声像仪的这个操作方法。好，这是这个音轨上的这个相位的控制。这个音轨上呢，还有一个地方就是 LF1 的这个推子，这个刚才已经讲了啊，用来控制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要发送多少音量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根据你的需要来发送。然后呢，在右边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不同的地方，就是这个音量的这个电平表。前面讲的那个立体声的那个电平表呢，是两条电平线，一条电平线呢是左声道，一条电平线是右声道。这个地方的电平线呢变成了6条，这6条电平线分别代表了那6条声道。那么到底哪一条电平线代表了哪一条声道呢？就根据你这个工程选项环绕声这个顺序来决定。在这里边1、2、3、4、5、6，比如说这个第6条声道是超低音声道，那么在这个电平表里边最右边的这一条就是那个超低音声道里边的那个电平表我举个例子，现在这个地方呢，它的这个超低音发送为0没有发送任何音量。那么我们在播放的时候，你看一下，这个地方的电平线没有跳动。我要是把它发送到这个低音炮里边去，发送一点点音量过来，那么再来播放一遍，你看这个地方它就显示出有这个，它这个地方呢就显示出有这个信号了。好，这就是这个意思这就是这个电平表的这个大概的情况。那么接下来呢，就讲一下这个声音的这个安排这个音轨呢，根据你的需要来进行添加你可以把各条音轨呢都把它设定好这个声音相位就可以了那么在这里有一个模板有一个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的模板，我们先来看一下它这个模板我这个地方随便输入一个名字，选择 5.1 确定。这个 5.1 格式的环绕声的这个模板呢，它是这样安排的：第一条音频轨把它命名为 left， 相位控制为这个左前置左前置。然后呢，第二条音轨名字为这个 right， 它的相位控制为这个右前置。然后呢，第三条音轨它命名为这个 center， 把这一条音轨的这个相位呢控制在这个中置声道的这个喇叭上。第四条音轨它命名为这个 LF1， 那么它这一条音轨呢，把这个声音呢发送到这个超低音声道里边去了。第五条音轨呢，它用来做这个左环绕的这个音轨，它把这个相位呢控制在这个左环绕的这个音轨上，这个声道里边把它控制在这个左环绕里边的这个喇叭里边去了。最后面一条声道呢，最后面一条音轨它命名为这个right surround， 就是右环绕，它把这一条音轨的相位呢控制在这个右环绕的这个喇叭里边去了当你创建了这样一个模板以后，打开这样的模板以后，然后呢你就可以在别的地方创建这个音频轨，插入这个音频轨，然后在这个音频轨上呢编辑好相应的这个声音素材，然后再把这个编辑好的声音素材呢把它剪到相应的这个环绕声的这个音轨上来。一般来讲我们用这个环绕音效来做这个作品的时候呢，一般是用来给这个视频来配音也就一般来讲是这样来安排的。在那个电影的那个画面上看得见的人在说话的时候，他那个说话的声音一般是安排在这个 center 这个中央声道里边，也可以安排在这个左右前置里边那个画面上看不见的人在隔壁说话，那个声音呢一般是安排在这个左前置或者是右前置根据那个说话的那个人的那个声音的方位自己来安排那个还有一些这个伴奏那个背景音乐和那些伴奏，一般呢就把它安排在这个环绕声里边一般这个环绕声呢是用来做这个背景的背景音乐或者是背景的声音那么大概的情况呢就是这样的如果有一些声音比较低的那个声音效果，那么就把它发送到这个超低音声道里边去，这是一些大概的情况。那么具体怎么来安排这个具体怎么来安排这些内容，还需要你不断的学习，不断的总结经验。我这个地方呢只能够这样的简单的介绍一下
好，这就是这个音轨的这个音轨上这些事件条的这个安排的这个方法。那么下面呢，我再回过头来讲一下这个工程文件里边的一些情况啊。把这个音轨所有的参数都设定好了，把这个音轨上的这些事件条都安排好了，那么我们就可以导出这个作品了啊。在导出之前呢，我再讲一个另外的问题，就是包罗线的问题。我们还可以在这个音轨上或者是事件条上呢，来添加这个环绕声的这个包罗线。在这个空白的地方点右键，选择包罗线，然后呢创建音轨包罗线。那么这个选项里边呢就有很多环绕声的这个包罗线可以创建。那么创建了环绕声的包罗线以后，就可以用这个包罗线来控制这个环绕声的这个声音的这个相位。例如我插入一个环绕声声向角度这样的包罗线，那么这一条包罗线就能够控制环绕声的那个声向角度，也就是控制这个相位点的这样的这个角度。下面我举个例子，现在我要创建一个包罗线，要让这个声音产生这个围着我们这个人这样旋转的这样的声音效果。好，我这个地方呢这样做一下啊，看清楚，要看清楚这个参数，正中央是0，往上呢是负数，最上面呢是负180度，往下面呢是正数，最下面是正180度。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环绕声像仪，你看这个是正数，这是正180度，这个是负数，往这边是负数，这边是负180度。看清楚这个位置，我先把这个相位点控制在0的这个地方啊，先把这个相位点呢控制在0。好，然后在这个地方添加一个节点，在这个地方添加一个节点，在这个地方添加一个节点。好，那么把这个节点呢，我把它移动到这个上面，移动到这个地方来。好，这个节点呢移动到这个地方来啊，下面这个地方还添加一个节点啊，这样移动。好，那么这样移动的这个结果是什么样子的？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包罗线的情况。这个地方它的参数为0，表示这个声音在正前方。然后慢慢的它的这个参数呢变为负180，往上是负数，就表示它的这个声音相位逐渐的往这个左边偏，往这边左边偏偏到这个地方就是负180度就是这就是负180度，就到这个地方来了。然后再过来的时候呢就是正180度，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呢要改一下啊，这个地方改为这个跳变线，把这一段呢把它把这一段移过来一点啊，搞错了一点啊，这样移动，这样做啊，这样做。好，就这样处理吧。好，从这个地方开始呢是相位为0，慢慢的是负数，到这个地方是负180度，就表示它的这个声音相位从这个正前方开始往这个左边偏偏到这个地方就是负180，再偏过来就是正180，那么呢我这个包罗线呢就从这个地方开始，这就是正180，然后慢慢的呢有正180降低到0，就表示这个相位点呢这样旋转到这个地方来了然后呢又可以继续往左边偏呢，又是由0慢慢的变为这个负数我在这个地方呢再添加一个这个节点，这样添加，这样移动，这里改为这个跳变线。这个有点难啊。
哎呀，这个，好，我就这样控制好啊。那么经过这样设置以后，得到的结果就是这个声音它从正前方开始，这样围着这个人这样旋转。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把这个自动控制读取把它打开啊，看清楚这个地方。由于我这个看清楚这个旋转啊。由于我的这个电脑呢没有连接这个环绕声的这个喇叭，所以呢你现在听到的这个声音肯定是听不出来的。但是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啊，它可以让这一条音轨上的声音围着这个人旋转啊，这就是用这个包络线来控制这个环绕声音效果的这么一个简单的这个例子。那么其他的这些包络线呢，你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啊。我这个地方呢就这样举一个例子。好，那么把这些编辑完成了以后，那么接下来就是导出，选择这些需要导出的这个音轨，把它读奏，然后呢选择它，然后打开文件菜单，打开这个导出音频，在这个对话框里边选择某一个保存的这个位置，然后呢输入一个名字，选择一个文件类型。那么需要注意的是，在这个通道格式里边一定要选择多通道啊，一定要选择多通道。这个单声道呢指的是一条声道，立体声是2条声道那么超过2条声道的这个环绕声呢，它就是多通道，我们应该选择多通道。然后在这些地方呢都要打勾啊，有包络线的地方都要打勾啊。然后呢导出啊，我在这个地方呢选择一个1啊，就随便输入一个名字啊， 5.1， 确定导出。然后我们再来查看一下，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得到了一个音频文件。我们来查看一下它的属性啊。这个地方还有点问题啊。导出，好，这个地方选择多通道，再来看一下。好，这样的话呢就得到了一个这个音频文件。我们来查看一下这个音频文件的属性它是波形声音。在这个摘要里边你可以查看一下它的频道，就是它的这个声道的这个条数，这里显示出6条，说明这是一个具有 5.1 格式的这个这样的这个音频文件。如果这个地方是1，就是个单声道的文件；如果这个地方是2，就是这个立体声的这个文件啊；如果这个地方是6，那就是 5.1 格式的环绕声的这个音频文件啊，就这个意思。好，关于这个环绕音效的这个制作的方法就讲到这里。